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介绍一款可以在 Ubuntu 和 Debian 服务器上一键安装部署 WireGuard VPN 的软件。它不仅可以让你快速的安装部署，也提供了一个 Web 界面，让你去创建和管理自己的 VPN 服务和客户端。这个是它 GitHub 的仓库页面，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。它呢有中文的说明。创建一个 VPN 的话，我们需要有一台服务器，这台服务器是可以在云中租的 VPS，也可以是你内网中的服务器。内网中的话，你就需要自己配置端口转发。这里呢，我以一台在英国伦敦的小 VPS 为例，我们自己创建部署一个。这里呢，我复制它的这个脚本，我直接打开服务器，然后呢粘贴回车。好，这里呢，我们进到脚本里面，他说告诉我们，我们先需要初始化，然后再运行。我们先输入1来对服务器进行初始化。好，这里已经初始化完毕了，我们现在直接运行我们的程序，选择2。这里看到程序已经在后台中已经运行了，此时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去访问这台服务器，我们复制服务器的 IP。输入端口，它是8080端口，我们直接回车。好，这里是它的用户协议啊，我们直接同意下一步。由于我们是第一次使用，所以说我们需要创建一个管理员账户。我这里是创建一个简单的，直接是个 admin。但是我建议大家这里边创建一个复杂一些的账户和密码，因为你的这个页面是直接暴露在公网中的，所以说太简单的密码的话，其实是非常不安全的。直接注册，然后这里登录我刚创建的账号和密码。好，这里它会再做一些环境上的配置，我们耐心等待。好，由于我还没有创建 VPN 服务，所以说它会直接跳转到这个创建页面，让我们先创建一个。那么我这里就创建一个，比如说 test。这个地址呢是 VPN 服务和 VPN 客户端之间沟通的地址，它其实是内网地址啊。这里我们可以直接留空来使用默认的。这个端口呢是你 VPN 服务对外提供 VPN 服务时的这个端口啊，你的服务器对外提供 VPN 服务时的端口。这个端口的话，我们也可以默认用这个，也可以用其他的端口。在内网环境中，你这里需要注意，你这里配置的端口需要做端口转发，否则外网是无法直接访问的。然后这个是你的以太网接口，对于我们一般用户来说，这里是直接留空，让系统自动获取即可。但是如果你有多个网口，或者是说你有一些虚拟网口，比如说做了伪 LAN 或其他一些东西的话，你这里需要手动停电你的那个以太网网口啊。我这里直接下一步。好，我这里已经创建好了一个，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再点击这个 New Server 再加一个新的。我这里先以这个为例，我们先让它跑起来。这里我们看到它的这些信息啊，名字啊，它的公钥啊、地址啊、端口啊等等一些信息。然后我们这里直接创建第一个客户端，我们这里可以随便起名字，我这里就简单点，直接输入1好了。好，创建好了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下载它的配置文件。它的配置文件其实就是，你可以直接导入，你可以直接在那个 Windows 和 iOS 客户端可以直接导入这个配置文件，你也可以在你需要的地方，比如说防火墙或者路由器上导入，都是可以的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下载二维码，这样你就可以使用像是安卓或者是 iOS 的那个客户端，可以直接扫码添加，也非常方便。我这里呢就以这个 Windows 的这个客户端为例，我们添加一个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是它的这个 VPN 服务。我们添加完这个 test， 我们先不要连接，我们看我们当前的 IP 地址。OK， 我们现在是在德国杜塞尔多夫，是沃达丰的网络。我们现在直接连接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连接了。我们呢现在重新检测一下，这个快点。OK， 它现在已经检测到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伦敦了，我们这个测试已经成功了。我们现在呢简单测一个速，当然这个不能说明什么，因为这个网络环境差异非常大，就测速只是展示上这个连通性。
哦，我们看到速度还行吧，因为这会儿是高峰期，所以说速度不会跑得特别高啊。同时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服务器的占用情况。好，这个密码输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让它重新跑一下，我们看看这个性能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大概400兆左右，它的服务器占用是 CPU 占用是18%-20%。我这是一个单核的小服务器啊，所以说WebGuard VPN 的性能其实非常非常优秀的，所以说非常推荐给大家使用。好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大家如果有问题呢，可以在 GitHub 仓库里面去提一搜，或者是发邮件来反馈。非常感谢。